妈，你喜欢吃什么口味的蛋糕啊？问来做么？母亲节要到啦。不用了，随便吃就好了。OK 咯。妈，我去下等了。母亲节快乐。致我亲爱的妈妈，感谢您的照料，让我得以感受世界的温暖与美好。有妈妈在身边的这些日子，我真的真的很幸福。妈，母亲节快乐。